右上角立即关注，更多健康内容不再错过，不定期惊喜送给你。生姜泡脚可以治咳嗽吗？风寒咳嗽也可以是寒咳，即肺部受寒而咳嗽，也可能是风寒感冒引起的咳嗽，但是它们的共性就是由寒气入侵身体引起的，而生姜性温热，以热驱寒，用生姜泡脚对去除体内寒气是有效的，所以生姜泡脚对治咳嗽有一定帮助。生姜泡脚不宜出大汗，患了风寒感冒的人，主要的症状就怕冷畏寒，平日里要格外注意保暖，不要让寒气再入侵身体，加重感冒。而泡脚时我们会出汗，也不宜出大汗，出汗时全身的汗腺和皮肤的毛孔都会张开，这个时候也是风寒之邪，最易侵袭人体的时候，因此用生姜泡脚时微微出汗即可，千万不要出大汗，否则会加重病情。泡脚需半小时才有效，很多人泡脚几分钟就完事了，其实这样做可能根本没达到效果，一般建议泡脚要在半个小时左右，但是不能超过45分钟，以自身的感受为准，一般半小时左右就是微微出汗的状态，如果出大汗就要提前停止泡脚。风寒咳嗽的泡脚中药方：麻桂猪心汤，组成麻黄、桂枝、紫苏叶、细辛各10克。用法：将上述中药加入适当的清水浸泡10分钟后，再煎煮，之后放在浴盆里面，以热气熏蒸脚部，等到两只脚部适合且稍烫的温度时，即可开始泡脚，每次15到30分钟，每日2到3次，每日1剂，连续3到5天。功效：疏风散寒，止咳化痰，适用于风寒咳嗽、症间厌氧咳嗽、咳痰稀白过年、病有鼻塞、流涕等。鱼腥草汤，组成鱼腥草150克、细辛100克、麻黄50克。用法：将上药放入锅中，加清水适量，浸泡5到10分钟后，水煎取汁，放入浴盆中，待温时足浴，每次15到30分钟，每日2到3次，每日1剂，连续3到5天。功效：清热化痰，宣肺理气，适用于痰热咳嗽、症间咳嗽不爽、咳痰溶稠、口干咽痛等。陈夏茯苓汤，组成陈皮、枣半夏、茯苓各10克、白芥子、紫苏子各5克。用法：将上药放入锅中，加清水适量，浸泡5到10分钟后，水煎取汁，放入浴盆中，待温时足浴，每次15到30分钟，每日2到3次，每日1剂，连续3到5天。功效：理气健脾，止咳化痰，适用于痰湿咳嗽、症间痰多易咳出、色白、致黏或稠后成块、早晚咳疹、遇寒加重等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